我们这时候来朗读今天的金句，我一起来用华语先来念。北来，又当存敬畏基督的心，彼此顺服。再一次，我们看周报，周报上面就有，我们可以不用看上面的。北来，又当存敬畏基督的心，彼此顺服。台语我念一句，请弟兄姐妹跟着我一起念。要敬畏基督来三顺服。要敬畏基督来三顺服。英文。To one another. To one another. Out of reverence. Out of reverence. For Christ. For Christ. 好，接下来有一段公导的时间，我们来看我们周报的第五页哈。我们为两件事情来公导。第一件事情是在我们代祷事项的第二项。为社区服务，社区服务，我们教会就有真正走入社区，或是说让社区的人，我们周遭的环境，不管是老成年的长辈、中年的或是小朋友，进到教会里面，为这件事情来一起祷告。第二个事情，我们为第五点，永福教会，人人有事做，事事有人做。来祷告，因为各样的事工都需要人，人的参与才是最重要的。我们每一个人，只要我们可以适时的拿出一杯凉水给我们周围的人，那就会成为一个决定性的影响。我想我们这时候一起，开口来祷告。那么一小小杯的水，我们都愿意。我们因为他们就是那么口渴的一个人。父神，我们也恳求你的圣灵帮助我们每一个人，让我们愿意看见教会里面，或是社区里面，不管事情的大或是小，因为在你的里面，在你的眼中，所有的事情都是重要的。只要我们愿意来做这些事情。就可以帮助，可以建立教会，可以建立这个社区，我们就可以来改变我们的社会，改变我们的国家。这是我们谢谢你听我们的祷告，我们也用愿意用主祷文来一起祷告。我们在天上的父，愿你都尊你的名为圣，愿你的国降临，愿你的旨意行在地上，如同行在天上。我们日用的饮食，今日赐给我们，免我们的债，如同我们免了人的债，不叫我们遇见试探，救我们脱离凶恶。因为国度、权柄、荣耀，全是你的，直到永远。阿门。我们接下来有奉献。